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小白测评，我是黄九啊。今天我们不是在第一时间啊，稍微晚了2天，为大家带来三星今年应该说是年内卖的最贵的旗舰啊，来自 Fold 系列的第2部机器啊。之前呢，对于折叠屏手机呢，我们是非常情有独钟的，就是虽然它现在还有种种问题，但是我觉得它起码给我们打开了一种全新的领域，让我们看到了智能手机一个全新的形态。这次 Fold 2的售价呢是高达16999，而且是瞬间就卖断货了。它这一次改变了什么东西？不客观的体验，小白测评 Fold 2马上开始。首先你拿到这台机器的时候的第一感觉就是它更重了一点，更大了一点，更厚了一点。其实这个我是特别不理解的，因为在之前我们体验1代的时候，我们觉得，如果要是想让折叠屏手机真正的是吧，被更多的人用上，被更多的人认可，它是应该做得更轻薄一些，更接近于普通的直板手机。但是三星明显是开了新的线啊，把这个轻薄的任务直接交给了 Z Flip 这个线。它的3维重量参数呢，我们给大家打出来啊。它的屏幕上这次有个比较大的升级，就是它变成了一个7.6寸的一个超大的内屏，这个斜刘海的设计变成了一个挖孔的设计，所以说让它正面的这个屏占比真的是非常的恐怖啊！咵，打开了一个超大的飞机场的那种感觉，就是视野一下一览无遗，就特别的爽。而且呢，它做到了4边等宽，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一点。这样的话，你在看漫画或者看书的时候特别的爽。之前的这个 Fold 的1代呢，我们说它特别鸡肋的一个点就是它的这个外屏，我们对比一下这个视觉的冲击力还是非常强的。哎，这正好有一个Z Fold 2 5G 的一个广告，它呢变成了一个6.2英寸的一个副屏啊，这个尺寸呢其实就非常接近于大家正常使用的6.5英寸左右的这种直板机了，这个比例非常的夸张，达到了25:9啊，这非常宽。如果你要是比如说刷微博或者刷微信，刷什么小红书啊、什么抖音啊这种竖屏的信息流的这种应用啊，特别的爽，然后非常长啊。然后还有就是它内屏的这个玻璃层面呢，也是做了一个大的一个改变，它叫玻璃啊，就是 Z Flip 上用的那个 UTG 的超薄的那个玻璃。但是我使用 Z Flip 一段时间，我觉得你说它的塑料也没啥问题，因为如果要是用力的话，它还是能够留下永久的痕迹。这个呢有一个比较大的好处，就是减少这个折痕，然后增加寿命。其实呢折痕还是有的啊，直接告诉大家这还是有的啊，而且呢跟上一代呢并没有什么特别大的改变。上一代呢这个我们是经常用的啊，反正我们感觉稍微好了一点，你可以对比一下，拍个特写。但是这一次呢，它在内部啊做了几个全新的设计。第一个呢就是这个全新的铰链，这个铰链呢是可以做到一个悬停的，看我在任意位置，这里，但是上一代啊，你感觉没有安全感。还有就是外屏的这个玻璃，这次呢它是6.2英寸加大了嘛，而且呢它也是有这种弧边的这种处理的，就是两边呢就是向下那种 2.5D 的感觉。它是使用的康宁最新的 Victus 的这个玻璃，你如果画带的话，应该是要把它画到第7代这个玻璃，非常夸张啊，2米这个抗跌落都没有问题。所以说在外屏的这个保护性上呢，它也是做了很多用心。然后还有就是充电方面的升级，非常不容易啊，从之前的15瓦变成了25瓦，努了一个大劲儿啊，卖17000块钱的手机，25瓦这个充电。然后电池方面有点小升级，变成了4500毫安时的电池。如果是一个6.2英寸啊，还是1080p 的一块屏幕来说的话，4500非常够用了。但是你一打开，哐，7.6英寸啊，这个确实是捉襟见肘啊。但是在我们的体验过程中呢，如果轻度使用1天啊，还是没啥问题的。当然使用这个手机的人，我相信它应该不会只有这一台手机。另外就是屏幕上的升级，这次也上了高刷，达到了120赫兹。不过它是柔性屏啊，还没有做到2K，还是1080p 的。我觉得这个也有一些这个续航方面的考量，说啊，它比上一代呢要更加的精神，要更加的挺拔了一些，是吧？整个这个感觉放在这儿，四四方方的，非常的阳刚，非常男性向的一个设计。整体的设计风格就不用说了，是这个 Note 20这个的设计风格，你看一模一样啊。我们这颜色也是这个金色，是吧？摆在这儿你就感觉就是他小弟那种感觉。其实是吧，
我是大哥啊，这样一摆，它就变成大哥了。大家管它叫什么？红绿灯型的后摄的这个设计，整体的这个 ID 上呢是非常偏男性化的，这也是三星的这一次做的一个产品线上的区分。之前咱们说就是折叠屏手机是吧，轻薄更接近于大众用户，那么它就开了这个 Z Flip， 更加女性化一些，更加的轻薄，把轻薄做到了极致。但是这个最大号的旗舰就干脆这个把重量的给做上去，然后在其他方面呢追求这个极致。我还是觉得啊，这种手机或者说不管是内翻的还是外翻的，包括华为那边啊，他们如果要是想变成一个相对来说比较主流，当然人家可能根本就不想变成主流，我就是那种高端的是吧，高高在上的那种感觉。我想如果要是他想变成高端，那肯定是要把它做的轻薄的。在官方的宣传图里面呢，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发现，它很少给你展示这个角度，就这个面还有这个面，它很少有这个面的图片，因为跟上一代没有什么太大的改变，只不过是改了一个设计的风格。看就这样，就是它中间依然是有缝隙的。这个铰链虽然说有了很大的升级啊，可以这种悬停，但是这种中间的缝隙进灰或者说进什么小颗粒，然后滑到我的这块比较娇气的柔性屏，这种不安全感我还是有的。我觉得下一代的 Fold 呢，再继续推进的点或者说推进的方向，它这个铰链这个转轴，它一定是下一个要攻克的点。因为现在咱们看的话，它依然有那种大遥控器的感觉。上一代我们就说了，这个有点把你们家遥控器顺出来那种感觉，上街的时候。之前啊，在生活中啊，我问一下大家，你有没有见过用 Fold 1代的人？不管在各种场合，大家可以走个弹幕啊。我的这个交际圈或者说这个生活圈里边，搞机的人应该是非常非常多的，非常非常重的。但是我真正见到把它当主力机来用的，好像就2个，然后其他呢可能就是体验一下，那么有几个人啊，当成这个备用机来用有几个人，包括我，但是主力机真有2个人。然后我也跟他们交流一下，他们说唯一觉得不好的地方就是真的太厚了，太重了，拿着太不方便了，这是他们给我的反馈。但是我们打开之后，它就来到了6.9毫米。在性能的参数方面呢，就不跟大家说了，直接给大家打出来啊，就是最顶的这一套12加上512，然后还有就是865 Plus UFS 3.1。咱们先来看一下，是吧 ？Fold 2的865 Plus 的跑分情况。OK， 还是老规矩，在我们的小白测评微信公众号后台回复 Fold 2这几个关键字，本期视频的所有实拍样张和实测数据，你都可以随时随地免费查看。这次三星针对这个 Fold 2呢，做了一些小巧思，还是挺有意思的地方，加入了一个，你看，这个动画非常顺畅啊，配合120赫兹这个屏幕啊，再来一次，它就移上来了，几个小姐姐是吧？吃完下午茶了，然后大家一起凑过来用这种姿势来拍一个自拍，是吧？当你把这个机器以这种形式展示出来的时候，这个局你就赢了。外屏的这颗前摄，它也是一个小挖孔的设计。比如说现在我是这个自拍，然后我点了一下后置自拍，这个时候呢，它提示你把手机打开，好，打开了。这样的话呢，你就是用后边的这个主摄来进行自拍了，这个画质肯定要比这个小挖孔要好得多了。你看这样。然后如果你展开屏幕的话呢，比如说现在咱们自拍的界面，它有一个小小的按钮，你一摁旁边呢就展示出来你刚刚拍摄的照片。这样的话呢，你可以有一个对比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外屏的展示。这样的话呢，我觉得这个功能就是特别适合女生。有这功能，你给女朋友拍照的时候，你就老老实实变成一个工具人。人家让你往左一点，你就往左一点；人家让你往右一点，就往右一点。然后你就负责摁快门就可以了。然后对于折叠屏手机，尤其是这种比较大的折叠屏手机，非常重要的一个就是怎么样利用这个大屏。对于折叠屏手机这个多窗口真的是非常重要的。之前的华为呢有平行世界，然后这次三星呢加入了一个，你可以把它叫做无线多窗口的一个模式啊。然后往旁边一滑，比如说我再打开一个浏览器 ，OK， 这个时候呢，其实我刚才已经还打开2个应用，比如说这个相册，然后还有一个就是爱奇艺的视频，你看就可以无限的悬浮在这个桌面上。当然啊，这是一个非常极限的场景，很少人用这样，是吧？基本上你3个窗口也就差不多了。这个窗口呢是可以缩大缩小的。好，我可以拖动它的位置，然后这个两侧我可以拖动它的这个位置。中间的这个折痕呢，它确实是不平整的啊，就是你在划过它的时候，你会感觉是吧？这儿
皱了一下啊。但是如果正面使用的话，其实影响真的还是很小的。还是那个老样子吧，就是别人看着我靠，这手机咋使啊？这个中间这么大一个皱纹是吧？但是自己正面看着，其实影响很小。比如说你一边可以拍着照片，然后一边这边发着微博是吧？在开发布会的时候，这是一个对于我们这种人特别好的一个功能，就是拍一拍发布会的现场，然后这边同步更新着微博。最后的最后啊，咱们再来简单说一下它的这个主摄和相机方面，因为我觉得用这个手机的人可能真的不是太在意它的上头。我觉得在影像方面依然也是折叠屏手机需要继续努力的点，因为什么？就是它很难把主摄非常大底的给放上去，因为你展开的时候它为了追求轻薄，单面肯定得轻薄，因为合上就是乘以2了，所以说它要做的尽量的薄，那么它的这个主摄的镜头呢就没法做的特别的顶啊。这次呢它用的是 S20的那颗主摄，其实也还 OK 了 ，MX555，然后呢是3个1200万，然后它是用5颗镜头，就后边有3个，然后里边一个挖孔的前摄，外边还有一个挖孔的前摄，它这个凸起依然还是挺大的一个模块啊，跟这个 Note 20差不多，稍微比 Note 20薄那么一点点，但是如果合上的时候还是非常凸显的。样张方面呢，我们也拍了一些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还是老规矩，在我们的小白测评微信公众号后台回复 Fold 2，我们的实拍样张和实测数据你都可以查看原图，随时查看它的数据，都关注我们的小白测评微信公众号就可以了。OK， 简单总结一下啊，我刚开始拿到这台手机的时候呢，我觉得它的进化方向呢跟我想象中的是不一样，但是呢，是吧？我又看了一下手里的这个 Z Flip， 就觉得啊，原来三星的方案呢是把男女给分开，就是女性呢我让你追求轻薄是吧？当然男的也可以用，它后边呢也推出了这个5G 的这个版本，但是对于这种极客的男性啊，尤其是不差钱的啊，他还是选择的那个更加极致的那个方向啊，就是各个方面给你做的都非常顶。它主要呢现在还是一个比较大的探索方向吧，因为确实它不是主流嘛，它只是一个分支，现在连重要的分支应该都称不上。它现在确实是非常贵，用户群体呢受众非常非常的小，但是呢，咱们可以从这种机器来畅想一下未来的移动设备的方向，或者说一个重要的分支。三星在这一块确实走的是非常非常前面的。对于这种大的折叠屏手机来说，从它的产品的完成度上来讲，三星也是无人能出其右的吧，是吧？华为的 Mate 系列呢，现在还没有消息，但是这台机器，如果你想买最强的折叠屏手机，肯定就是它了。无论是硬件、ID 设计还是软件方面，完成度都非常高。咱们再预测一下第3代，因为到时候我们肯定还会给大家带来视频。我觉得首先是转轴，我前面说过的啊，这个方面真的是太厚了。还有就是怎么样解决中间的这个缝隙，还有就是做的再薄一些，再轻薄一些吧。或许它下一代还不这样做，但是我觉得这是折叠屏手机想要进入大众视野一个必经之路，因为我觉得谁也不想天天把自己家的遥控器装在兜里，是吧？这个更多内容和精彩呢，大家关注我们的 B 站、新浪微博和微信公众号，都搜索小白测评就可以了。后期这个 Fold 2的所有实测数据呢，我们也会第一时间更新到小白测评微信数据库里面，大家都可以扫码关注我们的公众号就可以了。我们的数据库商城都在里面。不关注你，小白测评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